大家好，很多花友选择在阳台栽培一些蔬菜瓜果，特别是生姜，因为呢基本上天天都要用到。在阳台这样栽培生姜，个头大，长势旺盛。看一下我这一盆生姜，花盆都被挤变形了，用不了多长时间这个花盆我估计要报废了。栽培生姜我用的是沙质土，很多花友都知道沙质土保水保肥特别差，为了改变这种土壤性质，我用发酵腐熟好的羊粪一起混合，因为羊粪含有丰富的腐殖质，能起到保水保肥、改变土壤、增加土壤的排水透气、保肥能力，让这个沙质土呢更加保肥、更加疏松，后期这个农作物呢才能生长得更好、更加旺盛，顶多的枝叶也是长得非常旺盛、非常油绿。养护过程我们一定要放在阳光充足的地方，平时看盆土干透浆透。好了，再见。